民众党在登记截止前宣布征召亲民党高雄市议员吴益政参选。其实今年三月，吴益政就曾经被点名是民众党打算在罢韩成功之后推出的人选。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强调，他跟吴益政认识很久了，认为他当了五届市议员，对高雄市政非常的熟悉，而且又不是黑道背景或是包工程，大酸其他参选人。你可以下去点500的。北市府在推第二波振兴专案，针对高中职学生振兴消费再喊加码。台北市长柯文哲亲自主持记者会，不过大家更关心民众党突然在最后一刻宣布征召亲民党市议员吴益政投入高雄市长补选，身兼党主席职务这个问题，柯文哲在市政行程上很难躲。这理念相同嘛，我跟他谈过很多这种。包括这种高雄的市政建设，然后觉得他蛮有 idea 的，所以这个人我已经认识相当久了，这不是说从来不认识，那突然换到菜单就当作菜了，这已经跟他谈过很多很久了。柯P强调自己和吴益政早就有交情，大赞他熟悉市政，符合在地专业形象。他是一个连任五届的议员嘛，你去问一个随便问一个高雄人，在那个选区，说哎你对这人印象怎么样？至少他一定讲不出有什么坏话，他不会说哦他是黑道的啦，包工程的干什么，一定没有这种东西嘛。不是黑道不包工程，可必不忘大酸蓝绿阵营推出的候选人。毕竟原先盘算的蓝白合破局后，民众党再从亲民党借将变成白局联手，看看旁边的副市长黄珊珊早就有机可循。我认为这是三个候选人里面吴益政是最好的。高雄市长补选，民众党不落人后，推派人选挥军南部战场，要和蓝绿阵营在高雄争个一席之地。记者林晓杰、洪伟才台北报道。